北市长的选战也未开始，就先来一场歌喉战。台北这场社区的联合暗会，蒋万安、黄珊珊甲高嘉瑜拢来唱歌，但是高嘉瑜唱咧唱咧，飙这个观音，竟然飙到现场小朋友大声哭。 头一摆唱真困难的歌曲，民进党立委高嘉瑜唱观音唱袂起哩，加在有音乐老师甲斗相共。台下的人唔知影敢动会调，唔过换活泼的歌曲，囡仔对咧跳叮当，唔过这位敢若听甲真艰苦。 社区暗会，那高嘉瑜来现场献唱，台北市长每一排人选嘛来斗热烈。民进党的吴怡农来现场做个人徛牌，国民党的蒋万安嘛来表演一首歌曲。好，我们型男唱歌应该很好。 隔顿讲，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用直播拼人气，不过副市长前一讲台长唱《朋友》这首歌，敢有淡薄替时行。应该很多乱七八糟歌都会唱。谢谢。你说消防局都唱什么？你喜欢呀？经典的歌曲，这名老歌嘛是真好听，麦当看得出想要拼人气，敢会当靠自己。